天呢，美国德州经历了一个百年不遇的寒流的天气，那么导致大面积的这个房屋的损坏，以及这个房屋里面设备的损坏。那么也有很多人问我说，如果我们投资了房产遇到这种情况会怎么办呢？我顺便跟大家讲一讲关于美国房屋保险的这么一个大概的体系和逻辑。那么很多人呢可能觉得遇到这样的情况，那么对于一个房屋的业主来说是一个天大的坏事，那么其实并不尽然。那么一般呢，我们现在去美国买房呢是一定会购买房屋保险的。比如说一个$300,000左右的房子呢，它大概每年需要交付的房屋保险费用是在$800-$1,000左右。那么这个房屋保险呢，基本上是可以涵盖你这个区域可能产生的一些情况啊，包括自然灾害啊，包括房屋地质结构的破坏啊，包括这个房屋本身，比如说屋顶被冰雹给砸了，那么这些呢都会由保险来进行理赔。举个例子，一个普通的美国的家庭，可能他在很多年以前用$50,000买了一套房子，那么现在随着这个市场的变化呢，可能这个房子已经价值$300,000了。那么这次寒流的袭击之后，他可能需要花$150,000来修缮房屋，那么他可能可以从保险公司申请到$200,000的这么一个赔偿。那么这个时候呢，他可以选择去用$2,500去修缮房屋，并且进行一部分的升级。那么另外一个方面呢，他也可以选择现在市场价$300,000的房子，他以$150,000的价格卖掉，那么再加上保险公司赔偿给他的$200,000呢，他就有$350,000的现金。那么就拿了这个现金，他就可以通过现在比较低的利息去贷款买一个$500,000左右的房子，来实现家庭的一个居住的升级换代。